讲为着要让大家真正拢有厝通住，咱看到即嘛真侪部会拢有杀出来含即个房屋相关的政策。今仔日政部长江宜桦到即立法院在进行即主体政策的专案报告时阵，互朝野立委批评着，讲即嘛大家拢出一项即政策，敢若会造成民众混乱。而且即嘛内政部在杀一项即贷款30年即个政策，颠倒是鼓励少年人变做即厝的奴隶哦。内政部长江宜桦去立法院进行主体政策专题报告。目前内政部正规划办理以北为主的合计主体，其中会保留五派合作组出租主体，而且社会主体敢若税无要白，预计103年完工。不过立委认为，目前各部会拢提出无同主体名称甲政策，已经造成民众大混乱。你们可不可以完成内部的整合？在住宅法没有推出行政院之前，你们要完成自己的核心价值的住宅政策。然后现在就是由我们副院长召集会议，跨部会政务委员的协商，快一点的话，我希望6月应该是可以送进立法院的。李伟亚批评，今日内政部公布青年安心成家方案中，延长贷款年限为20年到30年，唔然阁无看到压制厝价效果，等到鼓励少年人成为厝奴仔。他可能总价要付出80万到100万的总价。但是他得到你们的补贴其实只有20万到30万，你们为什么不对年轻人说清楚？这中间的选择完全要由每一个人依据他的财力状况，还有银行评估他的还款能力来决定。这种事情是创造比较多元的选择。现在除了内政部的合计主体加社会主体以外，还有经济会提出敢若卖地上款的现代主体。另外台北市也自己办理敢若税无要白公营出租国体。朝野立委希望主要权责机关内政部会当统一相关主体政策，落实基础政绩，卖变成各单位随人做随人言。记者综合报道。